大家一路上都挺包容我，不会给我太大的压力。但是慢慢长大了，你要对你的人生负责。你现在是成年人了，公众人物，你要对你喜欢的朋友去负责，就很多东西需要慢慢的注意起来。这两年仙侠戏比较火爆，大家都比较喜欢。我自身对侠女啊，对武打就特别感兴趣，我想去学习一下，这是我想去演的原因。它上面印了很多我们出现里面的人物，张小凡啊、碧瑶、陆雪琪啊，定制的非常可爱，然后我很喜欢的人。